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Jerry。嗨，我是拉比。我们改完这个柜子呢，应该已经有大概9个月了吧10个月吧，12月改好的。去年12月改好的。那我们今天呢，这部影片主要是要分享我们在这9个月里面呢是怎么样使用。10个月。在这10个月里面，我们是怎么样使用这一套橱柜，然后跟我们改装后的心得分享，跟这套改装完之后的橱柜到底有什么优点跟缺点，然后主要不是在讲说我们是怎么设计这套橱柜的，跟这套橱柜的规划是什么。那如果你有想要看橱柜的规划跟设计的话呢，可以看老婆大人跟萤火部落，我会把连结放在下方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直接点进去观看。我们来介绍橱柜的使用心得。Go。这边呢是我们的水槽，那我们水槽这段时间呢，只有使用刷牙、洗脸跟洗杯子。有一次有洗菜啦，因为外面下大雨，我们就没出去了。那里面我们现在目前收纳着洗碗巾、菜瓜布，还有我们盥洗用品，都收纳在这个位置。下来这边橱柜里面放着我们的饮用水，有2罐饮用水。因为中间有一个水槽，所以这边有一个机灵的空间，刚好放这2罐水。我们这边有做一个收纳。这个是马桶的分解剂，这个非常的好用。心得分享的时候再跟各位好好介绍它。好，下面放我们的菜瓜布，盥洗的东西有关于水的我都放在这边。那下方就如大家所见的，就是马桶。这马桶使用率非常的高。第2个柜子，我们放了我们餐具、我们的碗、手套、锅具 ，Unifriend 的套锅，然后瓦斯罐。这边我放了泡面，下面有个盒子，盒子就放了一些零食。第2层放了我们的架子、挡风板、盘、烤盘，都是 Unifriend 的，我们根本就是 Unifriend 的爱用者。好，这是牛排刀，看起来很高级吧？一定要打开给各位看一下。再来，还是 Unifriend， 这是洗菜篮。那我们里面有做一些收纳，收头的瓦斯炉、剪刀、汤匙、油、刀子都放在这里，然后碗、盘子都在这里面。OK。有什么困难？不用一直录吧？有什么困难啊？无敌破坏王。暴力解法。接下来我们上面介绍这一格是我们床铺平之后会使用到的东西：卫生纸、湿纸巾，然后刀片、防蚊的，还有灯具都在这边，还有充电线，再来就是吸管。这吸管要特别介绍一下，折叠吸管，好用，它可以喝真奶。对，可以喝真奶。然后我们这边还有折叠杯，真奶组合，这好用。那平常我们就收进去。还有充电线，这个是无印良品，这些收纳盒都是无印良品买的。很建议大家去买这个盒子，因为可以收很多凌乱的小东西。下一个是我们收纳椅子，折叠椅都在这里。这边有2张，这边有2张，4张。然后这个折叠桌，这里还有我们电线都放在这里，完美，使用上非常满意。它深度很深，所以可以往下放。好，我们上面这一个是收纳我们的毛巾衣，好，我们的棉被，这是我的冲浪的防寒衣，这还有一袋喝咖啡的用具，全部都在这里面。接下来介绍大抽屉，这放了一台
大的电风扇，是折叠式的。这台电风扇可以夹，我之前淘宝采购有分享，然后伪装网夏天的时候可以使用，可以遮阳又不会挡到风。这是我的盥洗包、吹风机，这个是冰箱转110的插头。椅脚的球，一些小杂物，空间非常大，也非常深。接下来我们要把床摊平，开关拉开。我们要分2次，因为这边有个轨道，这个椅背会去卡到这，再拉平，10秒钟搞定。接下来这个是棉被。我们的枕头、睡袋，还有我的小被被、凉被都放在这里。那这床呢，有180公分，宽度是115。然后最后这边我加了一条弹力绳，如果没加这个弹力绳啊，这窗帘会刚好在我们的脸上，所以我加了弹力绳，让它在后面。这边加了一个扣子，睡觉的时候它就可以遮阳，不会在你脸上。这里有一个点烟器，有一个 USB， 那我会留在这边，最主要用意是冬天我们会用电毯，它插头可以直接接这边，就不会到处都是线。好，我们现在这边是接了一个网美灯，这是我们睡眠模式，这是1人份，都不要抢被子。然后它有一个小凉被，很舒服。然后这有一个收纳袋。那我们都会把它收在里面，直接放在柜子里面。好，它的枕头是直接在上面的，很蓬松，颜色很缤纷。好，这里床摊平之后，冰箱还有空间可以开，然后马桶放在旁边，空间很小，但是刚好坐1个人可以使用。后面我来介绍，这是纱窗。纱窗我是买 GoWest 的，这是用适合扣，买回来的时候自己用螺丝锁进去就可以了。那关尾门的时候也不要拆掉。好，这个是放了一些我冲浪会使用的东西，跟瓦斯管，我的脚绳，然后这个是蚊香组。这是尾门的支撑杆，有时候尾门会开一点点。然后这是防寒衣，我尽量都把它塞满，在开车的时候不要让它有空间去做晃动。这一格也是放一些小东西，这里面这很重要，我车边上的支架在这，长形的东西我都放在这里。然后日月铁工所的铁男的脚架跟桌板都在这里。然后车边帐的围布。车边帐有机会另外介绍一集，因为我觉得车边帐非常重要。然后下面的是萤火部落的防火垫，然后鹿角，这个鹿角是有一次我去爬山的时候在山上捡到的，我回来就把它改装，把猪尾巴弄上去，弄个皮革，这可以吊灯。里面有2颗深循环电瓶，一颗100A， 然后2颗。下方就是我其他的收纳，我的桌子、架子、电风扇、灯罩、煤油，像后面还有一个是饮用水的，啊，这一袋前座遮阳的，都收纳在这边。一样，我尽量都把它塞满，在开车的时候比较不会晃动。你在干嘛？接下来这里，有看到这个。有使用车边帐的朋友都知道，车边帐的质感，车边帐它本身自己是有弹性的，所以要用这个没有弹性的把它撑开。那这是挂衣，固定，因为我们冲浪啊、防寒衣啊、毛巾衣啊，我都会挂在这个地方。然后灯，这是我的气化灯灯带 SNPK。好，看这个收纳袋是不是很完美？这里面放了我的工具，所有工具都放在这边。T4A 刚好可以定在这个位置，关门的时候在脚踏垫上面。
再来就是椅背后面的收纳袋哦，装了2个。以前呢我是双人椅只能装1个，那这次我把它换成单人椅，因为中间的走道可以直接从前面走到后面。好，我把很多小物都收在这里，这是防蚊的，我冲浪的，还有这个侧边帐3角固定的，这是空气净化器，大家应该比较少见。我们一家啦都是过敏源体质，那我们很需要空气净化器。接下来要介绍我车上的电力系统，我有2颗深循环各100A， 然后把它做串联。我把它放在柜子下面，上面这台呢是我车充，下面这台是逆变器，逆变器是1300瓦，我的吹风机是1200瓦。那逆变器的插头我接上来到这边，比较方便去做使用。那平常我有一块板子把它折起来。我的开关坐在驾驶座的下方，好，这有整排开关，这边有做一个总电源，那每一个开关里面都有保显示。第2个是电力灯的开关，第3个是我所有的接头的开关，第4个是水箱的开关，最后一个是逆变器的开关。好，这里有 USB 跟点烟器。那每个开关里面我还有做一个保显示，保显示在这。有一次不小心按到，从这边直接换就可以了。好，电瓶的充电器在这，拉一条电线就可以直接做充电。好，我车子发动的时候也可以充电。上来介绍我这个是前阵子才刚换的，是 QC 3.0 快充头。现在很多的电器都是使用快充头，然后我加装了一个水表，车底水箱的水表。好，车上总共有7个灯。车内5个，然后尾门2个。接下来我要介绍我的冰箱，40公升合联，然后我也稍微做个小改造。它原本是有拉杆的，那因为我不会拿下车，所以我就把拉杆拆掉。然后它有附轮子，大轮子，越野大轮。那我也不会拿下车，所以这我也用不到。然后我也把它拆掉了。然后这是轮胎里面的转轴，一根铁，那需要把外壳拆掉。有个螺丝，螺丝转出来，这一根就可以抽出来了，我就不会卡在里面。拆装非常简单，但是如果你会拿下车，会拖回家，会拖去营位的地方，这些都不要拆，都非常好用。双槽冰箱40升的那它上面有一个砧板，上面的门呢是可以灵活运用。我现在是开这个方向，那我想换方向，拆掉。它卡榫非常简单，这边卡进去就可以关了。虽然它是双槽，但是它可以变成单槽，跟一般双槽不一样。它中间有个隔板，你把隔板抽出来，它就变单槽。变一大槽，然后这网子可以拿掉，网子拿掉，就变一大槽。那因为它这个网子没有做得很紧密，所以我这边有粘一段泡棉。在粘这个泡棉的时候，你要特别注意，不要卡到，所以尽量粘低一点。这边有一个开罐器，可以开啤酒。那后面有一个提把，提把上面我加了一个弹力绳。我通常使用延长线的时候，我会把弹力绳挂在上面，然后它就不会在地上，不会落地，不怕湿掉或者是沾到很多泥巴。我本来是想挂一个篮子的，篮子里面可以放充电器啊，或者是我充电 GoPro 的东西，可以直接放在里面，就不用放在冰箱上面，蛮占位置的。然后前面有一个面板，开启，好，看到它的双槽，界面非常简单，调整温度，然后它闪烁的时候按下就可以调整冷冻的。好，关机，这边有一个 USB 插头。这台冰箱呢，有2条线，一条是给车充使用的，一条是给110使用的，看你的需求。那另外它有一个模式是保护你的电瓶的模式，它可以设定 Low、Medium 跟 High， 那它会保护你的电瓶到一个电量的时候，它就会自动暂停运转。如果你是开轿车，你只有一颗电瓶是接前面的话，就担心你车子会发不动，所以你熄火之后，当电量到一定的程度之下，它就会断电。那我是使用第2电瓶，我就不担心有这个问题，所以我把这个模式设定为
low 的模式。它的马达是属于变频的，所以你在使用的时候它非常安静，也非常省电。然后它不需要保护套，因为它外面都防刮的，就不用去营区啊，还要放在公用的冰箱，或者是你出门夏天你想要喝冰的，想要吃冰淇淋，这台就可以搞定。这一台目前有一个团购价，非常的便宜，40公升，这一台是40公升，13000元，含运哦。50公升是15000，60公升是16000。那团购时间只有到12月8号，我会把团购链接放在下方，想购买的朋友赶快，动作要快，因为这个价格是特别争取来的，想订购的朋友下手要快，只到12月18。这就是我的电力设备。这边我一定要特别介绍这个水龙头，超级好用。自从我用了这水龙头之后，我的莲蓬头基本上很少拿出来使用，因为它很方便。窗户打开，转出去，拉出去洗。那这个水管我有加长，所以非常的好用。大推啊！回去。它有时候不听话，需要修理一下。知道为什么它会这样吗？来跟各位介绍一下，比较不方便就是它的水管必须要穿到下层，不然它就会卡住，它就收不回去。这是我们的桌子，那我们的桌子做的特别大张，因为我参考其他人桌子都大概到这个位置，所以坐在这边的这个人呢，他就没有空间可以去使用桌子，所以他都要侧身。虽然它大张但是没想到我过不去啊！看我的腿跟屁股就会卡住，进出就两难。那这时候你就要开门，所以变得不是那么方便。如果它可以小一点的话，可能会比较好。下次我们再修正。真的没想到。还有一个东西毫无推荐，猜这是什么？这是睡觉，有点像飞机上的东西。右边睡完了，还可以换左边睡，还可以调低给小朋友做使用。然后你不用的时候把它调高，这非常便宜，虾皮就有，自己搜寻。这不是业配。为什么要装这个？这用途在哪里？因为我平常开车的时候可能会开的比较快一点，然后旁边副驾就有一个人一直在那边啰嗦，所以他睡着了，我就可以比较自由的开车。我真的觉得这个是，如果你老婆或者你女朋友很爱睡觉的话，你真的是很值得买一个给她，因为我真的是觉得超级好睡的，超便宜，好像300多块吧，睡到流口水那样。推荐大推。我们介绍完了柜子里面摆放的东西了，那我们现在要聊聊这10个月来使用的缺点好了。我先讲，桌子太大张，但因为我自己本身大腿很粗，所以桌子摆上去的时候，我很难做进出，但它就没有问题。对我来讲是桌子太大张。再第二个就是灯没有遥控器，现在我发现好像有一些灯都有遥控器，那睡觉的时候你要特别爬起来去做关灯的动作。那你有没有觉得不好用？对你来讲不好用的东西？我觉得是床太小。床太小？对，因为大家应该有看过，我们上一套配置，我们的床是很大的，就是基本上是可以睡2大1小的那一个空间。但是我们现在的床变成115公分。对。我觉得可能要再多个20公分，会睡起来更舒服一点。20公分有点难啊。10公分已经紧绷了，就125之类的。因为你如果要再退缩10公分的话，变成这边的柜子要再往后退10公分。我觉得就是要看大家比较重视收纳，还是比较重视睡眠。因为我们一开始的时候的确是有适应了一下这个床的尺寸，因为我们都是蛮需要睡眠空间的人，然后睡相也不算太好。睡相，因为我有时候冲完浪，白天冲完浪非常的累，然后我晚上睡觉的时候做梦还在冲浪，我就会划水，一直踢，然后他脚就会踢到我，或者手会这样走挤。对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会
再退缩那个柜子，然后把床做空间会大一点，这样睡起来会再舒服一点。3.0了，好不好？那接下来我们来聊聊优点。优点对我来讲，因为以前的露营装备都有在搬动，常常从楼上搬下来，要搬3、4趟，非常多。现在呢，我们只要一个背包，那背包里面就带我们的盥洗用品，我们就可以出门了。我不用再上上下下很多装备。基本上我们的装备都是放在车上，然后完全不下的。我们就是背一个包包行动。那对我来说，我觉得最满意的地方可能是马桶吧。是马桶的分解剂，因为我们自从这也是朋友推荐我们的，然后我们就换了一个分解剂，它不是那种，这不是业配，就是它不是那种不是罐装的，因为我们以前很常跑高山，然后只要是跑高山的时候，我都很怕那个罐装那个液体会爆掉。之前我换了这个分解剂之后呢，我们基本上都不会下车上厕所。随时随地都可以上厕所。男生就是很冷或下雨的时候，男生不想下去上，他也是就是车上解决。那我觉得这真的是超级方便。那还有一个很方便的事情是，现在车上可以用吹风机，因为它很常去一些浪点，然后那些浪点呢其实是没有水厕的。那没有水厕，我觉得对女生来说就特别的不方便。那你在车上放一个这样的配置的话，那你就可以把就是另外一半就是也可以把它安置的好好的。你日子就好过。我们周末都没办法睡在家里呢。礼拜5一到，礼拜4一到，他就会跟我说：“这个周末要去哪里？这个周末你觉得嘞？”这样，想去哪里？我们的家里的床周末有长针，没办法睡吗？可能是我工作的关系吧。我一到是要面对很多人，然后讲很多话，所以一到5、6日，还不是6日哦，5、6日我就想要出门到大自然。然后到比较没有人的地方去做放松。那你为什么喜欢车路？我为什么那么喜欢车路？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因为我其实是很排斥住饭店的那种人，因为我必须要在自己的熟悉的空间里面，我才有办法睡得好啊，我才有办法做我自己想做的事情。所以有一次去垦丁，然后他想说，其他女生我都会想要去住饭店什么的，然后我们就去住了夏都。对。然后我就住一个晚上都没睡好，我还跟他说我们可不可以回车上睡啊？因为我就是不喜欢跟人家共用枕头套、被子、床，然后我不喜欢那个空间有一些声音，就是我必须要待在自己很熟悉的环境里面才会感觉到放松。所以我就是车路是我很喜欢旅游的，但是又不喜欢睡外面的人一个很好的解套的方法。其实车路生活不难啊。你只要有一台车，把你的睡眠的东西准备好，你就可以出发了。我们刚开始也是铺了一个充气床垫，然后2个收纳箱，我们就出发了。你确定你喜欢这样的生活，你才去做进行改装。其实车路一点也不难，轿车其实就可以。对，轿车、休旅车都嘛可以，不要想太多，直接go，好不好？跟我们一起车路生活。刚才给各位介绍我的收纳方式，那我为什么会这么收纳？其实我有2种露营模式，一种就是车泊，完全在车上完成主食啊吃，然后第2种就是像现在在露营区会下装备的这2种模式。那以前呢，我都把收纳全部都收在后面，每次下露营区我还要到后面拿东西再出来，车泊还要到后面拿东西再出来，所以我现在把我的装备分成2块，一块就是下露营区我才去后面拿的装备，就像这些架子、桌子，然后蓝月、日月铁工所的铁栏，这些都放在后面，我下露营区才会拿出来用。那像这些餐具，我就会放在前面，我在车泊的时候也可以使用，我不用每次都跑下来跑到后面拿。调味料、锅具我都会放在前面，所以车泊的时候想煮就直接拿出来煮。这些是我调整后的收纳方式。其实你就是边录，然后边使用，你才会慢慢知道你适合什么样的装备。没有最好装备，只有最适合的装备，提供给大家参考咯。拜。